又来冲藕粉了。这个藕粉不用加冷水啊，直接加入滚烫的开水就可以。今天冲稠一些，这每天说冲稠一些，每天都没有冲稠一点，直接给它搅搅搅。够黏糊，好了，猜猜我加了什么？加了什么东西里面？加了一点紫薯干。这款藕粉的话可以代餐的啊，你拍一罐它也是赠这个杯子和勺子啊，